挑起，每份心意都刻骨铭心，每场遭遇，每次逆流而行，你不理我，感谢一路上有你，陪我画下人生的轨迹，就算路上再虽然这次的火灾跟万城没有直接关系，但是快乐是在做万城的加工单子。虽然责任上没有直接的牵扯，但从良心上讲，还是会过意不去。说这些都晚了。我问你个事儿啊，我听说小何向镇里面提议，要在镇里啊设一间火灾的警示馆，纪念这么多年来三合一厂房火灾事故当中的死难者，让全镇的老板们和员工们通过这间警示馆吸取教训，有这个事儿吧？有啊，他跟我说过这个想法，现在已经提交镇党委了，正等着讨论决定呢。佳明啊，我有一个想法，我打算拿出20万交给你，你帮我交给小何，作为我跟陆欢对这间火灾警示馆的捐助吧，也算是对这次重大事故的一点补偿。只有这样，我心里才能好受一点。这钱由我交给小何，这不合适吧？挺合适的呀。我知道你的意思。这样吧，如果镇里决定要办纪念馆，你拿上这个钱，代表万城，捐给镇上，到时候我再加20万。嗯，这个钱还是放在你那儿。万一警示馆要是办不起来，你就帮我捐到那个社区，通过社区给到快乐童装厂遇难者的家属。拜托。行。小何。嗯。火灾警示馆现在棚户公园里面，社会募捐什么时候开始？你打算捐多少呀？我哥今天拿来20万，我想我也捐这个数，这里边也有你的一份。谢谢啊。哎，今天妈打电话来说，明天早上就要召开董事会，我相信妈会在董事会上让万城董事们都捐一点。真的？嗯，代我谢谢妈。没问题。去洗澡吧。这次火灾警示馆我们捐款不少，加上加药加明的40万，一共100万，大家都没有吝啬。万城的良心为什么会不安宁，我想大家都知道，我就不多说了，就请陆欢副总和大家说说吧。我为了尽快完成订单，私下找了快乐童装厂外加工，但是没想到他们在加工我们这批单子的时候会通宵赶工，不幸引发了火灾，造成了多人伤亡。为私自放单的事情我后悔万分，深感对不起集团，更对不起快乐童装厂死难的员工。我也知道用金钱是买不回来后悔药的，
可能只会买回点安稳。我已经说过很多次了，我们万城是有规定的，我们的产品一律不外包，因为我们保证不了外包的产品的质量。我们要为万城的声誉负责，为我们消费者负责。如果没有这次外包的单子，就不会有火灾，我们万城集团就不会牵连在这火灾的事件当中。这件事情我也有责任。各位董事，单子外包不是因为我们万城生产线能力不足，而是因为没有合理的调配出货的时间，与经销商也没有进行充分的协调与沟通，才导致接单又多又乱。我还没说你呢，你经营童装产业这么多年，听说缓急分不清楚啦？你没有经验吗？你是三岁小孩啊？你们自己想想看，你们两个人这几年给集团造成多少大的麻烦。我宣布啊，万城集团童装公司的负责人撤换，由万家明负责。妈，这是董事会。那我也没法同意。这个意见我不同意，我的应援草也需要，而且对于童装生产线我没有管理经验，你要让我一带二，这不现实。谁让你一个人负责了？有我在，你怕什么？那我也保留我的意见。关键家耀对他整个的事情不知情，他不是有意犯错。我认为应该给他一次机会。我给他机会，你帮我们全体董事，他们给不给机会啊？啊！我不是光对我的儿子负责，我要对我万城所有的员工负责，你懂不懂？刘董，这次的火灾事故，我们有单子在那里加工，但郑强东所说的，并不是造成火灾的直接原因，我们只是在道义上有过不去的地方，在法律上没有任何瑕疵，所以没必要给万总、陆总撤职处罚吧？是啊，对啊，是啊，牛总，还是慎重考虑再做决定吧。牛总，你错得太严重了。既然大家都这么说，那我就再给陆焕佳瑶一次机会。下不为例，这是一句成语，还有一句引以为戒，我不想再看到下一次。如有下一次，绝不姑息。太不容易了，将童装产业向绿色产业转型的方案终于有雏形了。我一会儿就把这个方案呢拿给郑镇长去看，他如果觉得没问题的话，我就可以往上报了。在黑暗里摸索了这么久，终于看到光明了。是你改变了我的想法，谢谢你啊。应该的。妈，你刚才是不是有点冲动，把哥和嫂子说换就换了？孩子，我这样是在为你哥哥嫂子解套，把妈拉开。解套？解套？是啊，我把话说得严重一点，那些董事们才会觉得我没在袒护自己的孩子，反过来，他们也会成全你的哥哥嫂子。原来是这样，怪不得爸以前说你是一部兵书。我以前不相信，现在看来他真没说错。你爸说错了，我呀什么都不是，我只是个保姆，是你们的保姆，我只是在帮你们打理打理。这家的主人不是我，是你们，是你们这些孩子们，将来啊
你们也要传承给你们的孩子们，这叫一脉相承。妈，您想的太远了。哎呀，不得不想啊，孩子，时间过得快呀。想想当年我来这儿插队的时候，那个景象还近在眼前，这一晃就是几十年过去了，时光如梭呀。所以我现在呢，要抓紧时间好好照顾我的家，让你们接班的时候不至于因为我的疏忽而陷入困境。妈，您说的我都懂。好啊，懂就好。妈也希望你把这些话和小何去说，她是我们万家的媳妇，继承好万城的事业也是她的责任。改造，改造，又是改造方案。如果你拿出100个改造方案来，那我还就是一个态度，不同意。郑镇长，您能冷静一点吗？我冷静不了。你们已经拿出一个一个这样的方案在逼我，咄咄逼人，逼人太甚。你们要再这么逼我，我干脆把钥匙交出来，回家种地去。您说这句话，不只是针对我一个人吧？听懂就好。我同样也是说给外面这些人听的。曲小河，你这是好大喜功啊！你要是想在织女镇争冠军的话，那我告诉你，你来错地方了。我再告诉你，我要的是保住童装产业，是老百姓真真实实的财富。郑镇长，你能回答我一句话吗？人都死了，还有什么产值？产业都不存在了，还谈什么 GDP？ 几十年的创业一夜之间就垮了，还会有老百姓的财富吗？那曲小河，请你也告诉我，你到底要给织女镇带来什么？问得好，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，我要给织女镇的不是沾着鲜血的产值，也不是用生命垫起来的 GDP， 更不是靠隐患争来的财富，而是四个字：绿色产业。我要用这四个字来拯救织女镇。这份方案上头第一句话就是这四个字，你连看都没有看就把它否定了。真是话不投机半句多。小哥，现在请你离开我的办公室。停职？他们凭什么停你职？有人匿名举报我整治三合一厂房，是为了让万城得利，怀疑我假公济私、滥用职权。还有就是，有人把我跟郑镇长争论的场面拍下来了，发到了区纪委。可是，区纪委也应该下来展开调查呀。他们正在调查，在调查结果出来之前，停止我一切职务。我忽然想起来，有一回，你在快乐童装厂检查消防安全的时候，跟那个孙阿玲也发生过冲突，对不？我是不是做事情太不冷静了，太冲动了？是啊，以前你在运动队的时候，跟教练也发生过争吵，还因此被禁过赛，所以说你的脾气这些年一点都没变。既然这个事情已经发生了，后悔也没有用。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等着处理结果。哎，我想停职也只是暂时的吧。那你呢？你还是想把织女镇的童装产业办成绿色产业？对啊，
我一直都是认定了自己的方向，就不会做任何改变。就像在比赛中，离终点越近，越要全力以赴。像你的性格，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万一调查对你不利，你打算怎么办？怎么，担心我了？当然了，但是不光是我担心，我相信整个织女镇都会担心。为什么？你知道吗？自从你决定留在织女镇那天开始，你等于告诉全镇人民，曲小河是属于他们每一个人的。当然了，我属于这里，我也热爱这里。他们停的是我的职务，又不是我的心跳。只要我曲小河的心脏还在跳动，我就会为织女镇人不停地奔跑。我支持你，义无反顾，勇往直前。哎，沈正阿姨，你怎么来了？妈，我今天休假，过来陪陪你。那就在家里好好睡觉嘛。不用，你歇会儿啊，我帮您扫。妈，白藕。哎，齐阿姨，怎么了？你老让淑儿到你这儿吃饭，搞得阿姨都不好意思了。行，这给你，你王叔叔做的。好，谢谢阿姨。以后要吃饭，想吃了切一块蒸一蒸，放一点辣，放几片姜，完美。好，你们年轻人自己做饭，口味就是重，要注意少盐少辣。好嘞，阿姨，我都记住了。放心吧，妈，这些道理啊，白藕都晓得。哎，你们知不知道，小河被停止了？知道。知道。我敢保证水真不知道，所以你们千万要保密。嗯，好。好。还有啊，现在的童装厂虽然已经很多不开工了，但总还是有几家开工，所以你们晚上一定要拿大喇叭不停地喊夜，防盗防火，晓得吧？放心吧，齐主任，我们派出所的人那都敬业着呢，每天都拿大喇叭到处去喊，一处都不落。您踏踏实实的，那就行。就是我觉着奇怪啊，小何都不工作了，但是他每天怎么还忙得不得了？他在干什么？曲副镇长肯定在忙他的大事吧。要不，您也忙活忙活。关键他在忙什么大事儿啊？这是区纪委对小何同志的初步调查，您看看有什么需要补充的没有？老郑啊，这件事情我还没有单独和你谈过，想听听你的想法。没想到，我真的是没有想到，因为整治三合一厂房，小何被举报滥用职权。虽然我们工作方式上有分歧，但在这件事情上，我十分相信他的为人。关于我们那天的争执，区纪委来调查的时候，我也说了此事，并且做了深刻的检讨。共产党员就应该这样，光明磊落，有错就承认，有错就改，没有什么可怕的，对吗？不过小何还有万成的事情需要调查。嗯，林书记，我有个想法，是不是以我们镇党委的名义给区纪委打一份报告，让小何同志尽快复职回来工作？你看镇上的工作那么多，我真的是很希望他回来协助我的工作。您的这个提议非常好，
但是既然区纪委调查还在进行当中，我们也不便多打扰。不过不管怎么样，我都相信小何同志会尽快回到岗位上来的。你放心，等他回来的时候，我当面给他做检讨。妈，饿了吧？馄饨煮好了，放在这儿凉一会儿。你怎么不吃啊？啊，我不饿，我先去忙了啊。小何啊，嗯，坐。怎么了？小何啊，妈只跟你说一句话，无论遇到什么委屈，不要往心里去。我能受什么委屈啊？没事。齐主任都告诉我了，说你现在被单位停职了，是吗？妈，趁热把馄饨吃了吧。不吃，等会儿。你还记得小时候学游泳的时候，你第一次扎在水里，吓得浑身发抖。后来妈泡在水里陪着你，就不怕了。现在啊，你就当着学游泳，妈会一直陪着你。谢谢妈。把通往二楼、三楼的楼梯堵死，从厂房外另建悬挂楼梯，这样就解决了一旦失火所产生的烟囱效应，即便一层发生火灾也能很快扑灭，不会造成人员和财产的巨大伤亡。嗯，那以前大家上下班就直接上去了，现在要从外边绕一圈。对呀。那要是遇上个下雪天、下雨天，对嘛？我觉得说的有道理。这听起来简单，这一旦动起工来，那就得停工停产啊，这影响很大的呀。再说，这能否消除火灾隐患，这是个未知数啊。可是我觉得这样的话，员工的生命安全就有了保障。对。我现在就去找你弟弟，告诉他，如果小何真的进了万城，绝对不能碰我的童装厂。人家小何根本就不愿意进万城，那是老妈的一厢情愿，你着什么急嘛？我才不相信呢！曲小何在政府拿工资，一年能拿多少钱呀？他要是进了万城，按照股份分红的话，一年至少几百万。我就不相信他不眼红。哎，你去那卫生间照照镜子。你看是人家眼红还是你眼红？好啊，你们联起手来排挤我是吗？这个家我也没法待了。姚倩，收拾好了吗？来了。快点，咱们走。董辉，你能不能不折腾了？我被撤下来是决策失误，跟曲小河没关系。你是我老公，你怎么也站在曲小河一边来责备我呢？你这什么意思啊？别人都说夫妻是一条心，你好，你看我怎么都不顺，什么都不是的。万江耀，你自己摸着良心问一问啊，你有把我当你老婆对待吗？走。林书记，
林书记，小何，哎呦，这什么呀？哎呀，陈慕辰，爸，这什么啊？我呢，请了一位木工师傅，制作了一个三合一厂房改建的模型，你可以直观的感受一下这个逃生的路径，还有防火的功能。哪天你开会的时候，可以跟有关部门的同事讲解一下，这样就直观多了。还有啊，你看看这个，坐。这是我这一段时间做的一个民意调查，主要是为了收集全镇10000多家童装企业主的意见，看他们是否愿意以暂时的停工改建三合一厂房，来换取长期的安全工作环境。我们和社区干部一起组成了10多个调查小组，分头行动，汇集了10000多条意见，有95%的企业主都表示对童装产业充满信心，舍不得它就此断裂，所以愿意牺牲眼下的局部利益来换取长治久安。你的调查非常有效，其实我们在最困难的时候就应该想想我们到底是为谁服务。这件事情不能再拖了，织女镇真的是折腾不起了。是啊，再这么折腾下去，织女镇的童装产业就真的要垮了。慢点慢点啊，哎，别着急，都有座啊。哎哎，上车上车，一定要轻拿轻放啊。上上车，大家都轻拿轻放啊，慢一点，稳中有序啊。我可算知道你是靠什么这个发财了，原来是把这物流改成搬家了呀。也是，现在这镇上那些外来老板跟员工啊，都在急着撤。轻点，你算是逮着镇当财的机会。现在知道我熊天宝是靠脑子，不是靠拳头了吧？别挡道。哎，不是，哥，你听我说，我这趟来已经想好了，我就是想跟你好好干，你就当是我求你了，你就赏我口饭吃吧。我凭什么赏你？哥，之前的所有事儿，全是我的错。你要是还气不过，你打我一顿。其实我真想不明白，咱俩到底因为什么呀？刚开始是因为钱，这后来不就赌口气吗？是啊，上次你来过以后，我也想了好长时间。以前咱俩关系那么好，确实是，我这当哥哥的，很多地方做的都不对，而且这么长时间，我特别想你。我自己一个人奋斗了这么长时间，身边连个了解我的人都没有。哥，你别说了，只要你这口气儿消了，我以后一定跟你踏踏实实好好干。同志们，三合一厂房最麻烦的问题是什么？就是上下的楼道是全通的。那么为了避免呢，我们的火势迅速蔓延，我们可以把3层的生活区和1、2层的生产区隔离开，像这样就可以有效地阻断烟囱效应。其二呢，我们可以在这个楼外墙建造一个从3层到底层直达的消防通道和逃生的楼梯，这样子我们的人员就可以第一时间撤离起火点。林书记，您提出的这套整改方案在现有的消防法里并不存在，您觉得这符合消防技术的标准吗？是这样啊，吴队长，我觉得如果我们的方法是科学的，而且经得起检验，并且行之有效，我们为什么不可以建立或者说是完善一个新的技术标准啊？您说呢？是啊，问题困难肯定有，但也不是不能尝试。啊，林书记，我谈一下我的看法啊。我现在在思考一个问题，如果按照这样的改造方法，确实是多快好省，但是它毕竟也是要花费时间的。现在几十万的务工人员都是住在这个要停产的三合一厂房里面，
如果要进行整改的话，那么这些人员住在哪？总不能让他们都住大街吧？另外，这几十万人的吃喝拉撒怎么安排？几个月的停产，工资谁来发？一旦整改起来，这几十万人聚集在一起，无所事事，治安是个很大的问题。我把这个问题提出来，大家都一块商议商议。所以啊，在这么多问题当中啊，我觉得最重要的问题就是安置点的建造。只有把这几十万的工人安安稳稳地住下来，那么改造工程才能顺利地进行。我觉得可以采取这样的一个方式哈，就是我们改造完一批，复工一批，我们进行呢分批的改造，这样呢也可以缓解厂家和我们政府的相对的压力。我觉得具体的详情吧，各个部门哈，你们下去再详议一下。那么关于资金的缺口，希望大家能够尽快的整理成文字，报给上级机关。吴队长，我也恳请您，在不违反消防法的前提下，您能够顾全大局，救救我们织女镇。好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知道了。好。喂，喂，小何吗？林书记您好，我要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你一直坚持的那个方案啊，经过完善已经报上去了，你就静静的等待组织的决定吧。真的？太好了，谢谢林书记啊。二婶婶，你怎么来了呀？你今天不上课吗？二婶婶，我想搬到你家来住。啊，这是怎么了？行，那我们赶紧进去吧，可欢迎你了。你别喝了，都喝这么多了，再喝小心掉下去啊！哎呦，喝点酒算什么呀？来。干一下，嗯，哎，儿子呀，老公啊，都不要投入太多的感情，没用的。你就别生气了，夫妻哪有隔夜仇的？回头这雾霾天一过，天又晴了，别老把自己心情搞得阴阴沉沉的，这酒喝的也差不多了。气儿也消了，赶紧回家啊！气消了，气消了，我也不回去。起码我今天不能回。今天怎么不能回啊？今天皇帝上写着寄回家。你呀是不知道，今天又是我们吃团圆饭的日子，很烦呐。哎，吃团圆饭的日子，那你更不能错过了啊！有什么事儿，大家摊开了放在桌面上说，别给你老公一个台阶下嘛。什么老公？我就是不想看见他。还有那什么曲小河，哎呀，不对，我得去呀、啊。这万一要是曲小河见机占了我的位置，那该怎么办？对了对了，别了，我呀，赶紧去收拾收拾啊，打扮打扮。你呢，帮我把房子收拾收拾，把房退了啊啊！谢了谢了啊，我得赶紧走了啊，这么急。哎，你怎么哭了？我没哭啊。你怎么了？什么没哭啊？我都看见你哭了。哎呀，我知道这个电影比较感人，特别是男主角最后死的时候。两情若是长久时，又岂在朝朝暮暮？男女主角用生离死别换得刻骨铭心。这才是永久的真爱啊。王书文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是不是我们俩也要生离死别才算是真爱了？不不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白欧，你知道
我们是要结婚的吗？我怎么可能会是那个意思？我知道，但是在结婚之前，我有一件大事要做。大事？你是说要自己开厂当老板？我知道在织女镇上办婚礼，别人看中的不是彩礼，而是财产。对于别人来说，车子和房子是财产，对我来说，如果要是我能有一家属于我自己的工厂，那这可就是最大的财产了。到时候我再带着这份财产当嫁妆，做你的新娘。白欧，我早就跟你说过，我不在乎你有没有嫁妆，有没有财产，我在乎的是你这个人。舒文，可是我在乎。你要知道，想把一个厂子办起来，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现在几点了？才七点，怎么了？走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走吧。到了。哎呦，你带我来这儿干什么？这个就是我跟你说的嫁妆啊。嫁妆？啊，我准备在这里办个厂。舒文，我申请的创业小额贷款已经批下来了。可是白欧，现在织女镇一片萧条，大家都忙着撤厂，你却要办厂，有把握吗？就是因为大家都要撤厂，我才有机会把他们放弃的订单给接收回来呀。你不是老跟我说曲阜镇长夺冠的故事吗？我相信他的故事也一定会成为我的故事。看来这里将要成为你故事开始的地方了。嗯，我问过这儿的老板，这房子是他们夫妻二人10年前就买下来的，现在挣了钱打算转了行做别的产业。我跟他商量了一下，他答应只要我出钱把这房子重新整修一下，他就可以免我3年的房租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可是这么大的房子要装修起来，那也是不小的一笔开销啊。我算了一下，这房子重新整修的话不到20万，只要生意不错，开张不到1年，这钱就可以赚回来，是不是很划算？哎呦，你还真是天生当老板的材料。那厂子里的设备你打算怎么解决？这个嘛，我自有妙计。贺芦荟还在闹别扭啊？哎呀，夫妻吵架不是原则问题，你就大度一点。啊，让让他。妈，来啦！哎，露露啊，你怎么跟二婶生在一起啊？我带露露啊游泳去了。哦，快坐下坐下，吃饭了。小翠啊，来上菜来。今天牛排做的不错，来，趁热吃。来，赶紧。谢谢。吃吧，赶紧趁热吃。那个健脑袋。嫂子。那个不好意思啊，抱歉，我今天有点事情给耽误了。这个啊是你最喜欢喝的白茶。哎，小翠，快把这跟妈说起来。嫂子慢点啊。嫂子你小心点。哎，没事儿啊。那个小何啊，你是不是也要快上班了呀？那个单位怎么说的？调查结束了吗？暂时还没有收到通知。奶奶，我先上楼吃了。啊。哎呦，你干嘛去？哎呦，你说这孩子。
陆焕，你又去喝酒了。你可不能再这样吃吃喝喝的，你应该把心思都花在企业上、家庭上、孩子上。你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成何体统？我告诉你啊，你如果说还这样的话，我可以找人换掉你公司的职务。喂，徐副镇长，你找我什么事儿？我打电话呢，是要告诉您一件事。刚刚接到区纪委的通知，对您的调查已经结束了。市里决定对你恢复原职，继续回镇里开展工作。恢复原职？好了，我知道了。啊，对了，关于这次特大火灾事故啊，市里的处分决定已经下来了。是。在火灾中罹难的苏阿林和抽烟的员工免于追究刑事责任，消防队长吴永安记大过。等明天上班，我再详细跟你说。徐副镇长，这份是三合一厂房的改造方案，即将要上报到市委和区委。林书记呢，让我转交给你，你抓紧时间看一下。如果有什么问题呢，就尽早的和相关部门沟通。啊，我还有些补充意见，一会儿跟郑镇长再沟通一下。徐副镇长，你还不知道啊？什么不知道啊？这次特大火灾事故责任人的处理范围非常大。市常委、区委常委、常务副市长，包括林书记，还有你这个副镇长，当然也包括我这个副镇长，都受到了党纪和政务处分。市里认为啊，这次事故，郑良器同志要负主要责任，尤其是他对织女镇的三合一厂房的隐患一直瞒而不报，违背了一个共产党员最基本的原则，对党不忠诚。所以区委决定免去郑良器同志织女镇镇长的职务，调到云街社区任居委会主任了。怎么会这样？心疼。